一百零四年全国第51届基金杯中等学校排球赛，今仔日首次伫嘉义市举办，来自全国超过40队以上的选手，拢伫港北防务球场来竞技。嘉义市体育会排球委员会主委陈庆基强调，基金杯的目的就是伫竞选排球的国手，同时这也是基金杯第一届伫嘉义市举办。超过40队来自全国的排球好手，一早就在嘉义市的港北风雨球场练习暖身，因为第51届全国聚光杯中等学校排球赛马上要登场，这是嘉义市首度申办聚光杯排球赛。排协里面呢有个5大杯赛，你要在打过5大杯赛里面的积分前12名才能来报名我们的聚光杯，也就是说聚光杯的这一次比赛就是要产生我们台湾的排球国手。担任嘉义市体育会排球委员会主委的陈庆基强调，位在港北公园边的风雨球场原本是学校预定地，不过因为少子化的冲击，无需要阁增加学校。加上2008年，嘉义市首度申办中华杯的排球赛，同时透过地方人士争取，才有现在风雨球场那个标准的排球比赛的场地。排球协会的秘书长帮我们争取了监会，也要感谢我们前立委江义雄立委的帮忙，才可以把我们这个现在的这个地方弄得那么好让我们的选手有一个好的地方可以来发挥他的这个球技。经过了解，第51届全国聚光杯排球赛18号起，一连4天在嘉义市登场，举办赛事的费用大约是100万，其中嘉义市政府补助50万。另外的金额由担任嘉义市体育会排球委员会主委陈庆基负责拨款。陈庆基的事实强调，感谢市府大力支持，也希望未来有机会办理竞争的全国性排球赛，和嘉义市的排球运动风气更为兴盛。新闻客户洪嘉义市采访报道。